你见过这样喝水的吗？满满一大杯水倒下，刚到舌头尖儿，娇生惯养的溪溜子哪受过这罪？刚刚还是主人缸里的宠物溪，结果铲屎官一个走位失误，直接把它甩出二里地。还好躺在碎片上，咋地没咋地，炎炎烈日把大哥晒得连脱了两层皮，那缸里的水溅到地上，喝都撵不上他干的速度。这公鸡天空飞来一只大老愣，溪溜子一个不小心扎到了仙人掌上，于是就地一个糊弄鬼，紧忙伪装成仙人掌，可惜扎的刺儿有点少，紧忙改路子，跟蛤蟆一块趴地上装石头，也可能太紧张了，忘了石头啥色儿了，花里胡哨的嘎嘎一顿变，终于成功的吸引了大老愣的注意，他滴溜个脑瓜子就往下扎，溪溜子看着是撒腿就撩，趁机钻进铁皮桶，老愣跟着一猛子扎进去，反倒给自己套住了，死气白赖的把桶甩开，却见溪溜子又扎进了玻璃瓶，老愣又是左又是挠的，最后干脆抓着瓶子飞起来，到了半空一松爪，玻璃瓶子砸到了装死的蛤蟆，老愣一瞅，这个肉多呀，扑棱着大膀子是挠挠嘴，蛤蟆招呼溪溜子给腾个地儿，这公鸡玻璃瓶子搁石头上嘎碎了，于是老愣一爪子下去捞上肥蛤蟆就撩了，溪溜子保住小命，可抬起头又撞上个枪口，原来是同类大李微微，小模样长得挺带劲，就是说话老卡壳。溪溜子跟他回了家，来到这陌生的小镇，第一步就是入乡随俗，先来个蹒跚学步，再来个东施效颦，最后融会贯通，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走进一家酒馆，里面的人个个都不是啥善茬，那我西哥能怂吗？表演天赋当即发挥，大嘴一咧就是个吹，愣是把所有人都忽悠瘸了，溪溜子本想忽悠点水喝，殊不知这小镇上是极度缺水，镇民都是将水存到银行，以备以后供孩子上学，可现在呀，银行里的水无缘无故见了底儿，小镇也即将面临灭顶之灾了。从没见过如此嚣张之人，抢过村霸的雪茄塞进自己的嘴里讲话了，但还着着火呢，识趣的酒保送上一杯烈酒，拿起来一口闷掉，然后哎呀，你瞅这事儿闹的，溪溜子紧忙抓起抹布，上来就是一顿小嘴巴，眼见没灭掉，又抄起旁边的酒瓶子兜头就是一喝，然后用块抹布沾点唾沫将最后一丝火苗碾灭，二溜子是个社会人，将枪往前一推，掰头吧，要命的那种，俩人站在街头，比赛还没开始呢，二溜子却撩没影了，这给溪溜子得意的，看着没，还没开始呢，已经结束了。结果一扭头，溪溜子一溜烟窜进厕所，老愣亮出利爪，一下子就给厕所削两半了。趁机不备，溪溜子撒腿就溜，躲进了自动贩卖机。可没想到老愣是个行家呀，幸好他提前越了狱，可没跑出去两步呢，就被老愣刀住绳子。他拔枪射击，本想打断绳子逃脱，没想到子弹拐了几个弯，经此一战，溪溜子彻底洋巴起来了，镇长亲自任命他为警长，上任后的第一项特权就是在放水日可以优先接水，捧着小碗走上前，结果神圣的水管子居然没水了，疯狂的镇民冲到银行要求提现，溪溜子一顿嘴炮将其镇住，并保证会给大家个交代，没想到当天晚上人家就逮着俩挖地道的，大哥问都不问，一口咬定人家是来勘探的，不仅贴心的送上了工具，还给人开了一张合法勘探许可证，于是第二天那带上一队人马就开追，终于在沙漠中心将人逮住，可对方家大业大，还有一支蝙蝠大军，他们根本打不过，抢回水桶就是个撩，可跑到半道水桶滚下马车，两拨人紧忙去追，结果发现桶里压根就没有水，这时贼鼠才说了实话，昨晚他们跑到水库时已经有人抢先一步偷走了水，现在的空桶是他们捡到的，那么水到底是谁偷走了呢？
wouldn't be the first time. 这样的饮料你敢喝吗？西溜子反正是不敢，他靠忽悠成为镇上的警长，因为失误导致水库被盗，镇民赖以生存的水源没有了，可镇长却完全不在乎，只忙着搞建筑。西溜子注意到镇长的鞋底子沾了湿泥，可沙漠里哪来的湿泥呢？这老头很不对劲儿。西溜子随即展开调查，得知镇上的土地全都被老龟收购，可没有水，买地干什么呢？他的举动被老龟察觉，为防止计划被破坏，便请来了恶霸钩子，当众戳穿西溜子之前说的话全是骗人的，当即就把他赶出了这个小镇。西溜子离开后，在山顶意外发现一座城市，里面的水源源不断，城市的旁边还有一条巨大的输水管道，他顺着管道找到镇上的水库阀门。这时西溜子才明白老龟的计划到底是什么，他将水源卖给人类赚钱，然后再用钱强行收购镇民的土地，打造自己的帝国。西溜子想要真正当一回英雄，于是找到贼鼠、假树和树藤子帮忙。与此同时，老龟找来始终不肯卖掉地皮的大李薇薇，正准备将其缠死时，西溜子及时赶到，钩子前来迎战，扑哧一下给尾枪上了膛。西溜子看了眼枪里仅剩的子弹，不动声色地收枪，缓缓朝前走。钩子蛇形而来，在西溜子的引导下正盘在出水口上。与此同时，十二点已过，假树和树藤子立马拧开阀门，地下的贼鼠齐心协力掰断水管，突然地面开始剧烈震动，大量的水源就跟不要钱似的嘎嘎往外冒。西溜子逆转形势擒住钩子，可这时老龟却用大李薇薇做威胁，缴了西溜子的枪，将他俩关进水桶，这边准备将人浸死，另一边继续卸磨杀驴。他将枪口对准钩子，可扳机一空，原来那颗子弹被西溜子藏了起来，现在正飘在水里呢，这一股劲正好撞上桶壁，老龟被冲翻了盖，动弹不得，那差点被他做掉的钩子自然不会放过他，为此将婶特吟诗一首：宠物蜥蜴热蜕皮，没有水喝干着急，野外生存要学习，成了大事他万人迷，打扰了。